年伊始可以说是好物不断啊，这其中肯定少不了我们经常聊、经常分享的 Underworld UV。在去年推出了凶猛少女这个系列之后，可能很多人也和我一样，比较期待它第2款的正式出货。各自是小群还是大，各位老铁大家好，欢迎收看这期摩尔牌奇。今天呢，咱们就一起来分享一下凶猛少女第2代雇佣枪兵雷克斯。这个包装从我印象中还是和之前三角龙一样的效果啊，但是我不太记得之前具体什么颜色。这次的话就是用了一个纯白的底色，加入了这种很清新的荧光绿，同样闪耀的绿色皮筋。正前方呢也能看到一个暴龙啊，或者说霸王龙头骨的凹印，翻过来相关设定的一些 logo。打开也有一个这个原画的封套啊，这个很漂亮。去年我们在分享上一款王城守卫，也就是那个三角龙的时候啊，我就在说，我自己觉得凶猛少女这样一个题材对于 UV 或者说人偶来讲是一个很不错的尝试，并且要把它比较写意那种设计做成很具象这种人偶的话，是有一定的难度的。当然，这次作为系列的第2款产品啊，这种化石与金属碰撞的设计啊，不再是一个完全新鲜的能吸引我的点，所以我会对于这个最终的表现、完成度、质感上有更多的要求。或者说，在三角龙的时候，有很多玩家给出了自己的建议啊，包括一些吐槽，不知道在这个霸王龙上面有没有改动或者说改进。一点点看啊，第一个就是这个化石涂装质感的表现上，这次在这个霸王龙的头骨上可以感觉到的涂装会更加厚重一些，层次感上会更丰富，化石感会更强，更接近于最初官图公布时候的那个样子。然后就是与它对撞碰撞的这种金属或者说骑士盔甲的一个设计啊。之前三角龙的话是2条大长腿，铁甲像一个大长靴，霸王龙上呢这个设计会相对更少一些，主要就是这个手套以及前胸部分会有这个金属铠甲的一些展示，但是在涂装效果上、旧化的这个程度上会更合适，更多的是一些点缀，主要呢还是凸显它本身金属的这个光泽。对比而言的话啊，确实这样亮丽一些会更好看。你说它不适合旧，因为它本身就是要碰撞的嘛，或者说化石的这种旧对上这个新的金属的亮起来才会更扎眼。而且值得一提的是啊，它手部除了用这种骑士盔甲造型以外，指甲尖又和这种凶猛的恐龙做这个对应啊，很尖锐的这个造型，并且呢是一个无指可动的设计，可以去做出一些更加自然的造型。这里的甲片的话，大部分应该还是用了金属材质啊，但是小一点的地方，像它这个手指关节这里啊，摸上去像是塑料材质，不过做了一个类似于金属质感镀层，所以从外观上是没有什么区分的。也不建议太暴力的去掰这个手指啊，因为它整个结构还是比较细小的，以免造成损坏。小臂甲这个位置是分离开的，上抬胳膊的造型的时候啊，需要自己拿这个袖子往上推一推，减少穿帮。未来如果再做类似造型的话，可以再加一点小联动啊，让它更加紧密一些。而且大面积的这个甲片呢，也做出了更多的波浪的那种形式，它并不是完全纯平的一个东西啊，更多是带一些起伏的造型，就是它立体感会很强。最重要的还是这个头部啊，这个凶猛少女，凶猛是一方面，重点还是这人物是一个好看的，对这种少女啊。而且面部的话，双眼呢，包括整体这个五官会更加对称。三角龙的话是不是那么对称的一个造型啊？当然，我个人觉得啊，不对称其实没那么难忍受，我觉得是蛮正常的啊，就在造型设计里，我自己是不觉得它是什么问题，但是可能更加对称的这种五官还是符合大众或者普世的这个审美的啊，就更漂亮一些。
而且在涂装的表现呢，尤其这个瞳孔啊、眼睛啊、皮肤，包括一些妆容，那个颜色上更接近原本画作的那个设计。荧光绿的这个发色啊，挺大胆的，很跳脱，很有活力。结合它本身这个妆造，也是更加青春一些。当然，为了考虑它头骨穿戴一个问题啊，基本还是用了一个这种短发或者小蘑菇这种蘑菇头。不过呢，单独展示的效果也做了适当的优化。我觉得是它这个霸王龙头骨空间给了更多，所以发型上可以更蓬松一些。发丝部分同样还是写意的一个处理啊，这个我自己不觉得是什么问题，因为它本身的设计就是很大的这种色块，整个造型上呢，其实还是优先于它带着头骨的展示效果，所以脖子的话会有一个适当的拉长，给了一个这个黑色的像是围巾，视觉上可以缩短一点这个脖子的长度。最后就是服装质感这方面啊，对于上一款三角龙，其实我自己最不太喜欢就是它那个上身那个黑衣服那个质感。霸王龙的话，这个效果就真的要好很多了啊，尤其是在这个材质方面，这一次这上身这个皮夹克，你真的感觉非常的强啊，这个皮纹的效果，包括上面会有这种旧化的痕迹，造型上也为 UV 本身很瘦弱纤细的这个素体提供了更多视觉上的扩张，有支撑，对，壮一点啊，能支撑住它这个头，对，这样比例会更加协调。有这样一个大夹克托一下，你觉得它这个身材更加匀称。而且翻过来的话也有非常漂亮的设计啊，就是它这个夹克后方很完整的化石的，其实是凹印在上面的那种感觉，超喜欢这个背部的一个效果。衣服下面也为后面这个大的恐龙尾巴预留了一个空间，肘部固定了单独的甲片，这个上面做出了绑绳啊，但实际这个甲是和衣服连在一起的，你不用担心把玩的时候它会脱落。如果说现实中真有这样的这个衣服的话，我是很想真的买一件穿的啊。正前方拉链拉开，内部的话，这个服装内部没什么服装，基本上很性感，这个腰条很饱满啊，因为本身这个身材上就是很夸张的。这个腰部也有标志性的 logo， 上胸部分金属的骨骼一直延伸到胸部，涂装效果上同样更加侧重了它银闪闪那种质感。与其说是胸甲的话，更像是类似于那种很大串的项链的一个效果啊。虽然说整体它的金属的用量没有三角龙那么多，但是在视觉这个构成上，我觉得其实更加匀称。然后向腰间去看的话，也有和三角龙同样的一个配件啊，就是这一串小恐龙的锁链直接拴在这个腰部，也算是把它金属这个效果和下身很紧很现代的这个牛仔裤做了一个过渡。牛仔裤的话 UV 一直做的都不错啊，这个就不多说。质感呢、颜色呀，还有贴合度来讲，都是我个人很满意的。鞋子的话是一个很大的看点啊，很现代或者说很夸张，更像是那种有时尚感的运动鞋，但是它又做了很多复古的设计，不对称的，有点像大衣纽扣的这种从上到下排布。然后鞋底的话也做了一个像是骨骼一样的那种造型，虽然说它更多的应该是仿造运动鞋或者跑鞋下面那种科技的鞋底啊，但是质感上和后面尾部的这个骨骼是一样的。这鞋现实中如果有的话，我也想试试这个鞋。当然，像是三角龙之前就有的一些设计啊，这款也是有所继承的。比如说它后面这个大尾巴是一个软胶的这种材质，内部呢做了类似于铁丝那种塑形，可以自己去掰动调整一个喜欢的角度，让造型更有张力的同时啊，也可以辅助站立。然后是头骨这个部分，上下具备一个开合的角度调整，也是具有一定段落感的。鞋子底部同样具备磁吸，而且这次磁吸会更加明显。然后在平时展示还有把玩的时候需要注意的是啊，头骨部分拆卸时候稍微错位一点，就可以给它拆分开啊。当然要小心啊，一定要把住，不要摔到啊，因为本身这个革还是用了一个偏硬一点的材质。
然后在其他配件上，首先一个手工吧，是叫外表呢，实际上是一个好像在蜕皮的那个造型啊，这个头伸出来像是戴了一个帽衫一样，也是一个小小的磁吸结构，四肢部分带有可动关节。然后是一把骸骨状的手枪，西洋火枪的一个形象啊，符合它这样一个骑士风格的设定。软胶材质，上方也能看到细密的骨骼和比较重的涂装效果。最后是四只常态的手型，黑色的手套加上荧光绿色的指甲油。如果说不带头骨的情况下啊，可以拿这个做一个搭配。总结一下啊，我个人觉得霸王龙这款产品相较于之前三角龙是做了很多的优化和改进的。我之前一直觉得 UV 好像会有很重的那种艺术家的秉性啊，脾气好像是比较贴切，有自己的很多想法啊。但是实际这次霸王龙的话，还真的是把玩家的反馈应用到了产品上，听进去了，确实听进去了，完成度更高。服装造型以及头雕的展示效果也是我个人能够满意的啊。当然，之前我在说有个遗憾就是没有可动眼啊，因为它本身这个像蜥蜴一样这个眼球，如果动起来，应该是很有趣的一个呈现。但是仔细一想啊 ，UV 似乎只在Modern Girls 那个猫女上用过可动眼，实际呈现效果上呢，未必有这种不可动的更好啊，因为它就要考虑到眼皮的一个间隔还有立体性的问题。我也就算释然了，目前这个效果能看到它在这个面部涂装上其实是下了很多功夫去呈现原本的设计。未来的话，还是希望能把这个凶猛少女的系列继续制作下去，因为本身设计是很丰富的。除了这种骸骨的形象以外，还有更丰满的、更鲜活的不同的动物的造型。当然了，可能在身材结构还有这个比例上会有更多不同的要求。也希望 UV 能在2026年给我们带来更加有趣的原创人偶产品。然后呢，这一期呢就分享到这里了，喜欢的朋友们记得一键3连，我们下一期再见，拜拜。